有报道说美国是人家动用那纳粹人的钱悄悄武装台湾，而且重点是转向那个地面部队，像那个什么地面部队被派到美国受训啊，或者是那个美军的这个教练也来台北帮那个陆战队啊上课啊，这代表什么样的一个概念？有美军来教我们，我认为有美军的资源，但是 是好事。但是问题是，他教的科目是什么？他教的科目如果是城镇战，台湾适合吗？台湾哪个地方适合城镇战？他人口密度那么高，老百姓去哪里？乌克兰有地方跑，对，加沙的话还有西南半岛可以跑，台湾四周都是台湾海峡，跑哪里？所以要有很务实，看看我们的短板在哪里，我们的缺点在什么地方，然后来改正，来强化。台湾的话，三分之二是中央山脉跟丘陵，平地非常的狭窄，然后人口密度非常的高。打仗的时候，这些难民去什么地方？结果没什么去，炮弹不长眼啊！我们这老百姓都是我们的身家性命，对不对？这个军队都是保国为民，结果这个把人民把老百姓当作人肉盾牌，那就不对了嘛！他去什么地方？他躲地下室吗？还躲捷运站？还是躲在火车站下面？他能够躲几天？特别战争一来的话，可能打一个月两个月，像乌克兰战争已经打了快两年了，他躲在火车站能躲一个礼拜两个礼拜吗？他吃什么喝什么，这都是问题啊！我认为要考量到要不要在台湾本岛做决战呢、啊？你为什么不在福建决战呢？为什么不在台海来歼敌呢？为什么不在博岸跟滩岸来歼敌呢？应该从这个方面来角度来看看，不要把战场设定在台湾本岛，怎么会在自己家里打？在自己家里打，怎么打都是输，因为满目疮痍、断背残垣的，一片焦土，森林涂炭，黄钟毁弃，遍地烽火。你怎么可以把台湾自己的家园当战场？这是极大的战略错误，我反对。我认为这个是战略白痴，怎么可以把自己台湾当作战场？这哪一个军事家、哪一个兵学家有这方面的想法？台湾2356万人躲什么地方？要先安排嘛，是不是先开发中央山脉？是不是加强我们的基础建设？是不是先强化我们的国民的心防？都没有做，就说我们要城镇战，要巷战，要近战，要纵深作战，条件在哪里？国民有没有心防？难民的出处到什么地方都不知道，都没有安排，舍本逐末，头重脚轻，没有抓到重点。我认为这是最大的战略盲动、战略矛盾，我认为这是很大的错误，要釜底抽薪，要好好的把这个问题摊开来。打仗我们难民去什么地方？可不可以在源头摧毁、远距攻击、长城打击，然后在海峡歼敌，然后在博岸滩岸做一个歼灭？要这个样，不能让敌人上岸嘛？你上岸，我们老百姓还没有跑啊，四周都黄海，只有一些达官显贵跑掉了，那老百姓怎么办？哀哀森林呢？他躲什么地方？他躲在捷运站能躲几个小时呢？躲几天呢？战争下来不是像乌克兰战争已经打了一年八个多月了，你们在捷运站能躲两个礼拜吗？我认为这有一点点凿空掏虚，不务本，就这么一厢情愿在做这些方面的兵推，这方面的想法没有真正的务实去面对问题，把这些短板都摊开来，短板怎么样去解决？要务本，要踏实，要很务实的去面对问题，然后把问题用出来之后去解决，逐一去解决，让我们的短板会越来越少，我们战力会越来越强。另外，我们的心防，我们有没有心防？没有心防，一切的国防建设都是骗人的。心防最重要，没有心防，不要去搞国防，把心防用起来嘛，把人民的人心做鼓舞鼓动嘛。结果都不是，都只有作秀的心态，到此一游，到剪彩，有没有去看务实？到基层去看。这些枪够不够？枪是不是新的？美国还评估说我们的枪支火炮是越战时期，越战是50年前的事情呢，怎么可以我们拿越战的时期打现代未来的战争呢？对不对？这些我们看基层的用的这些火炮，或者这些步枪、冲锋枪，是不是还是真像美国所讲的是越战时期的武器装备？我们大炮是不是还是越战时期的大炮，没有办法机动？那你很容易被锁定摧毁的中共的火箭炮、中共的空地整体作战。直接把你轰掉了，因为你没办法跑啊，是固定阵地啊，炮马上被摧毁，那你这样得不偿失，事倍功半。我觉得这都是问题嘛，你先把这些武器装备做更新，不要再有这些越战的装备了，因为越战是40-50年前的大攻击的武器，咱们现在的还在叫做使用，赶快把它做更新嘛。然后有些不必要的这些太过时的装备，就把它做汰除，引进最新的嘛。
对不？那我另外一个，我们来看招我们的招募，我们的招生是不是弄得好，要弄好一点？现在退场机制那么多，对不对？动不动就4000个人不干，今年可能要破5000人打报告离开了。现在是边线比作战部队只有60%，那怎么打呢？我认为先把自愿意的士兵先弄好，你这样子的话才有战力。义务役的士兵他毕竟是短期，明年开始恢复到一年的义务役的时期，他毕竟他也是个训练，训练完成为一个合格的战斗兵，他可能只剩下半年了，可能就要走了，还没有老辣，还没有经验成熟，他可能就要退伍了。那你志愿役为什么不好好招募呢？对不对？志愿役现在只剩下15万多人，而且兵根本不够，兵只有4万人，军官士官11万人，你这样的话头重脚轻，有官无兵，那怎么发挥战力？打仗都是兵跟士官嘛，那尤其是兵嘛，那你现在都没有。我认为招生招募是不是要先弄好，之后再来谈那些？我认为大家有点打高空了啦，有点舍本逐末，舍近求远，没有务实，都在那乱放话乱讲，都是一些急心式的想法。有没有好好的去蹲点，深度的去做研究，不是到此一游。我认为军队的事情是国家大事，死生之地啊，一定要非常的谨慎去务实的建军，而不是靠吹牛、靠嘴皮建军。很多说中共不堪一击，中共会不堪一击？美国都很对中共都很忌惮呢。美国的军机到南海、到东海去做自由航行的，中共军机都抵近来驱离，而且动作是非常的强烈。那我们在哪里呢？我们这时候在什么地方？对不对？我们要务实一点。我认为不要去吹牛、放大话说中共不堪一击，这种义和团式的想法、吹牛式的建军、阿 Q 的精神，我认为不要。如果这种夜郎自大的想法太多，会造成我们建军最大的障碍，因为你会自满，一自满之后，骄兵必败，兵家有言呐、啊，对不对？我认为很多事情，我认为现在大家都在那边，都是这个陈腔滥调，在那边乱讲，都在那边把这些，我认为先把心房弄起来。不要去在那边吹大话、吹大牛，中共不堪一击，美国都怕。那这样的话，我们能够赢美国了，因为美国怕中共，那中共怕我们，那你 A 大于 B，B 大于 C， 那 A 一定大于 C 嘛？那我们打美国不是吹鼓拉朽，那是骗人的。我认为不要，务实来建军，有三分证据说三分话，不要有三分证据说十分，把自己膨胀。你膨胀的话，你就事情不要做了，靠嘴皮就好。打仗是你死我亡的事情，非常谨慎的，就不要去吹牛，不然的话这些士兵怎么办？将来炮火起来，这个战争的杀戮是非常残酷的。我们看乌克兰战争，我们看以巴的冲突，以巴冲突已经死了10000多人，看看这是不得了的事情了。我说大家不要儿戏，好像要看建军的大计变成吹牛比赛，我认为这就不好了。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，我吃了2-3天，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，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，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。因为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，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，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，相当强大。你知道吗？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，称它是神仙的礼物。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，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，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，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、精神健康的钥匙。对帮助睡眠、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，也因为这不是药，有季节敏感、代谢困扰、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，选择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，做好日常的保养，身体健康没负担。每日克斐尔，时刻美好 ，Good feel feel good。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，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。